众所周知，在名利场如同战场的娱乐圈当中，只要爱豆或者是明星曝光恋情，不管另一半是男还是女，网友们绝对会第一时间重点关注。这好像也成为了当前娱乐圈明星与普通粉丝之间的博弈。但是细观近两年来娱乐圈的动向风波，我们也不难发现，明星在有了恋情的第一时间，也不再像过去一样遮遮掩掩，反而会大方承认。这样的转变也让越来越多的粉丝对明星的滤镜有所减少，并从心底真正认识到明星同普通人之间的次元壁是非常相近的。华晨宇的出道伊始，秉承着一直在看热闹前线的我，今天就来和朋友们好好唠一唠，围绕在内地流行音乐男歌手、作曲人华晨宇，外号花花身上的各种扑朔迷离的爱情。华晨宇自小就对音乐非常感兴趣，所以他也在高考完成以后，成功报名了武汉音乐学院。如果按照一般人的生活来看，华晨宇的后半生应当是普普通通的。即便他在音乐学院毕业以后，也不过是拥有一份平凡而又普通的工作。至于他自己的音乐梦想，能否实现也是未可知的数字。但是偏偏华晨宇并没有按照命运的既定安排走下去，而是选择在2013年参加了快乐男声，并成功晋级，一路过关斩将，获得了冠军。正是有了这场参赛经历，才帮助华晨宇真正打开了后面的内地男歌手流量称号。有了庞大粉丝基础的华晨宇开始转型参加综艺，还出了卖到火爆的歌曲专辑，空闲时间再去当回导师，那段时间华晨宇可谓是真的忙碌。如果不是2021年华晨宇和张碧晨育有一女曝光，也不会引起那场轩然大波。但是明星有时候还是不要卖弄痴情人设，又或者是纯情人设。毕竟物极必反的道理，只有他们体会过，才能真正明白。尽管华晨宇事后表示自己会担起父亲的责任，但是我们也不难想象，这份责任付诸实践的时间，究竟会有多长。所以我是真的希望娱乐圈的明星，在获得高工资的同时，能够多多约束自己的言行措施，精进自己的业务能力。华晨宇新女友王月一，有时候粉丝对明星的期盼并不能够真正实现。这不刚刚希望华晨宇能够多多提升歌曲演唱事业的时候，却在近段时间有娱乐记者曝光了华晨宇和新女友王月一的恋情。根据网上的传闻来看，华晨宇和新女友王月一的恋情曝光是被娱乐记者拍到了。二人身穿黑色棉服，一同坐在车中，然后开车回家的画面。娱乐记者曝光的图片，也让我们能够清晰地看到，华晨宇和王月一的发色不尽相同。